注意，阿莫西林不是消炎药，真正的消炎药是这两类药物。大家好，我是吴寿全医生。如果你的扁桃体发炎了，首先会想到一个药，就是阿莫西林。很多人都以为它是一个很好用的消炎药，但是你错了。阿莫西林实际上没有消炎的能力，它是抗生素，专门杀细菌的。为什么说阿莫西林它不能消炎？首先我们知道什么是炎症，炎症是我们身体对感染、外伤或者其他物理、化学因素产生的一种反应。最典型的表现是红肿热痛。很多人都知道发热是细菌感染的典型症状，但是也有一些人无意中受伤了，比如脚踝扭伤了，这个脚踝立马出现肿红，摸上去很烫而且很痛，这个就是炎症的典型表现。导致炎症的原因通常3类原因。首先是感染某种细菌，比如人体会出现疼痛啊、全身痛、发热、头痛、咳嗽、咳痰，这个时候就知道要吃一些药了，像使用抗生素，比如阿莫西林、头孢、阿奇霉素等等。这些抗生素的作用，它不是消除炎症，而是杀死导致炎症的细菌。一旦细菌被清除，发热和疼痛就会消退。这是因为免疫系统会自然消除炎症。这里会存在一个问题，细菌引起发炎，那么病毒呢？病毒也是导致炎症，但是抗生素是无法杀灭病毒。所以当炎症由病毒引起的时候，无论是阿莫西林、头孢、阿奇霉素都是没有效果的。第二种情况是通过外伤或者其他伤害引起的炎症。如果伤口没有感染细菌，只是红肿热痛，那么使用阿莫西林或者头孢是无效的。这种情况下就需要使用另外一类药物，称为非甾体类的抗炎药，它们才是真正的消炎药，可以消除红肿热痛。常见的非甾体类抗炎药包括布洛芬呐、松氯芬酸钠、塞来西布、美洛西康等等。如果不小心扭伤，使用非甾体类药物，就会发现关节的肿痛、伤痛减轻了，摸上去也不烫，这就说明这类药物起作用了。第三种情况是一些自身免疫性疾病导致的炎症，炎症会引起身体相关部位的红肿热痛，比如说风湿性关节炎、类风关、强直性脊柱炎等等。这些情况下，非甾体抗炎药也有效，阿莫西林、头孢是没有效果的。这个时候，如果说你吃了非甾体类的抗炎药，效果不好，这个时候医生通常会让你用另外一类甾体类的抗炎药，其中就包括激素，比如地塞米松、泼尼松等等。但是激素类的药往往需要医生的处方才能买得到。所以你现在该明白了，抗生素比如头孢啊、阿莫西林并非真正的消炎，它们只是可以杀菌的抗生素，只对细菌引起的炎症有效。如果你是病毒感染引起的炎症或者跌打损伤导致的炎症，抗生素是没有效果的。了解了抗生素和消炎药的区别，就知道这两种主要的消炎药的类别，即甾体类抗炎药和非甾体类抗炎药。这个时候你明白了吗？你觉得有用就点赞关注吧。